迎收睇3月15号星期一的收视 Go Round， 在我陈以提同大家总结港股概况。港股逐弹收复29,000大关，而科指亦都重上10天线。恒指高开203点，一度升284点，重返到29,000大关楼上。但是在 A 股倒跌之下，恒指升幅收窄，收报29,027点，升139点，升了0.7%。国指高开高手，收报11,329点，升185点，升幅喺1.7%。科指由2月19号以嚟久违地重登十天线，收报8,530点，升266点，升咗3.2%咁多。而大市成交金额就再缩量，去到1,546亿元。今日腾讯、小米、阿里、美团又再成为成交最活跃嘅四只个股。腾讯和美团分别升0.4%以及3.4%，小米就有大行唱好，延续寻日的升势，收报26.3%，急升8%，再次在恒指、国指、科指之中领跑。阿里方面有传话会削减媒体资产，最后是平收在221.4%。另外京东健康和阿里健康分别上升6%以及2.1%。医药股份就表现强劲，药明生物在蓝筹之中的升幅仅次于小米，收报91.25元，大升5.5%。石油方面，去年纯利大增40%，有多家的大行都唱好，今日创到10.08元的月高，收报9.92元，大升5.1%，亦都是在蓝筹之中升幅靠前。中芯制药升到3.4%，康捷方面即前就创到15.44元的52周新高，收报15.28元，大升8.2%。同样放榜的现代牙科，去年下半年纯利按年大增最少2.3倍，股价创到1.92元的52周新高，收报1.78元，飙升超过25%。汽车股份亦都普遍向好，吉利升3%，东风同广汽，仲有长汽、比亚迪升1%到4%。特别关注恒大汽车，公司就同腾讯旗下的北京梧桐车联科技签署了协议，设置合资的公司共同去开发拥有自主知识产权的车载智能操作系统，今日收报59.25元，飙升近11%。今日的收市 Go Round 先到这里，明天再见。